带头了，我看着。走着，玩干活，来说这2天就弄回来了。你除了穿进去，没别的法进。哥们，你这么盘腿坐着有功夫啊你，真是行啊你。啊？你这么盘腿坐着，挺厉害的了。厉害吧？嗯。那天撵个盘腿上了小力。这是要有功夫才能做得到的了。对，练的。是吧？对，经常拌嘴。哦，你看我们谁钓鱼呢？嗯。不好说哎。啊，没关系，钓鱼嘛，钓鱼多难说的事儿是吧？马上我给你，没事，我们下个大的啊。好啊，真上鱼了！好，哥们，好，六，点个赞吧，快点赞吧！啊，六，好，这3兄弟第一尾鱼哦，啊，不是第一尾鱼，我见到的第一尾鱼啊。哎呀，不容易，真行，不容易啊。2个往里边，我扔不了，接着。还这样不容易。哎呀，好。钓了10来个吧，有小鸡。没关系啊，我瞧一瞧喽，可以不？你给我，对，等会儿我看看呢。展示一下。对呀，这也可以，也不错啦。好，多谢，你看，展示一下啊。你这盘腿钓鱼大师能钓这么多，那真是可以的啦，对，是吧？